家里有南瓜地的，认真听这条能救命的视频。不管你有没有感冒、咳嗽、发烧，都可以认真看完。我现在要教你的这招，有钱也不一定买得到。今天分享给有缘人，不管会不会点个加号支持我，我都会把您当做我的朋友，真心分享出来。言归正传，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南瓜地可调理咽喉痹痛。如果你平时整天反反复复咳嗽，感觉喉咙有痰，但是很难咳出来，咳的痰又黄又稠，中医看来这多是肺热引起的，可以取南瓜地搭配3克甘草一起煮水15分钟当茶喝，帮助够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。大伙都记好了吗？